问萝卜要到哪里找，两只兔子跳跳跳，只会傻笑学猫叫喵喵。三只兔子跳跳跳，东张西望排队排不好，四只兔子跳跳跳，萝卜跑掉吃不到，哇哇。一二跳跳跳，三四跳跳跳，前后跳跳跳，还有左边右边跳跳跳。悠悠面家族起步走，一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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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三四，报数，一二三，菲菲，你干嘛去报数啊？是西瓜队长说的耶。哎呦，队长说报数是要你跟着一起一二三喊啦。对呀、啊，重来重来。菲菲，这次啊可不能再错喽。Yes sir。预备备，原地踏步走。一二一二一二三四，报数。一二三四，立定。一二，我是勇敢助人的超人悠悠Man。我是用功认真的超人酷比。我是健康快乐的超人菲菲。我们是拥有超人。这次的口号和动作都非常整齐有精神，要继续保持哦。Yes sir。 李斌，很好很好。哇，当队长真是太酷了。咦，哥哥，你们在做什么啊？大家看起来都好帅哦。我也这么觉得耶。亚米，我们要开始新生活运动。新生活运动？因为西瓜哥哥说乖宝宝要每天自动自发，所以我们决定要开始新生活运动。哇，好像很好玩耶，我可以一起加入吗？当然没问题咯，亚米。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呢？我们应该要先选出一位新队长，这个新队长要负责管大家，而且要遵守规范。像这样的工作应该选谁呢？当然就是我们的酷比。是耶，酷比平常最守纪律了，我从来没有看过他偷懒呢。天竺鼠姐姐，我有100%的信心可以达成任务的。加油，我相信你会是好队长的。赞同。那这样就由酷比当新生活运动队长吧。谢谢大家，我不会让大家失望的。明天就开始我们的新生活运动，大家加油。耶。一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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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早安，菲菲，今天放假，为什么我们要这么早起呀？今天要开始新生活运动啊！没错，大家打起精神。我昨天晚上写好新生活运动的时间表，今天我们只要一样一样的完成就可以了。我们赶快做完，就可以赶快回家睡觉了，还有吃点心。酷比，那我们要做什么呢？等等哦，我看看哦。
个时间表我昨天画到很晚哎，大家要努力才行哦。8:00到8:20跑步20分钟，8:20到8:40到公园做体操，8:40到9:00整理公园。酷比，我太小了，没有力气做这些运动了。雅米，你放心，我问过你爸爸妈妈了，他们说没问题的啦。你可以帮忙浇花，或是捡垃圾啊。我想到了，我妈妈要我早点回家。菲菲，我也问过你妈妈了，她说你只要下午4:00回家就可以了。那我就想什么理由好呢？我就知道，一定是我做的不好。酷比，发生什么事情啊？为什么酷比在后面哭啊？西瓜哥哥，我一点都不适合当队长，我安排的他们都不喜欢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。谁说的？酷比，你的时间表做的very good。真的吗？对啊。那大家开始吧。1、2、1、2，腿抬高，腿抬高，西瓜哥哥一起加入嘛。我也要啊。1、2、1、2，下午还有更精彩的内容哦。做功课，帮爸爸妈妈买东西，快点快点，打起精神来。1、2、1、2、1、2，腿再抬高。小朋友，如果安排好的计划没有完成，或者想做的事情太多了却又做不完，这样子是没有办法达成目标的哦。所以有了好的安排，加上持之以恒的毅力，相信你的每一个计划都会成功的。 Fighting！ 西瓜哥哥，悠悠面家族加油！要走到什么时候啊？好想睡觉。我有两个轮子，软软的坐垫，我奔跑的声音很拉风哦，你听，跟我一起兜风吧。聪明的小朋友，你猜对了吗？我就是摩托车。
香菇。老师设计了一套基本动作的篮球操，让同学每天练习，把基础打好，让身体习惯拿着球的感觉。我想回去。要跑来跑去，然后还有要做胯下，会比较难。刚进去做胯下的时候，全部都过不去，就一直打到底下面。刚没有进球哎，哈哈哈！我也很开心的。我觉得手感不是很好，你知道篮球什么很重要吗？手感。对，手感怎么样？你还可以，还可以。你看，你手感今天怎么样？还可以。有没有今天手感很差的？没有。啊，没有，只有我。我不敢相信。好吧，我好好练习。外线跳投还是上篮得分，投篮动作是最重要的，跟着同学一起冲刺，把球投进篮筐，加油！加油！
现在是打中锋，要切入，还有抢篮板，然后还有卡位。我是打后卫，后卫要那个练习投外线，然后还有控球，还有上篮，然后运球要运好。篮球是一项团队运动，不同的位置要具备不同的技巧。长得比较高的人要能挤得到篮筐下投篮抢篮板球，比较矮的人要运球好跟外线跳投。看来我跟草莓姐姐要分开来接受不同的个人技巧练习了。三后卫兵，对，然后进去先转另外一边，现在呢，我要进行的是外线投射，听起来超厉害的。那我们要练习我们在外线的准度，进攻！耶！到三分线就拿到球了，我就直接投篮会比较快。哎呀！因为基本动作要就是跑来跑去，然后又还要做那些动作，嗯。会比较累一点。从两人、三人的小组配合到五人的战术训练，都是让同学们清楚知道在球场上该做什么事，跟队友合作打出一场精彩的球赛。他们抢篮还蛮进攻的，很厉害的，就是身材上有点优势。跟同学一起进攻防守，团队合作，在球场上挥洒汗水，单纯享受打球的乐趣，真的是一件非常开心的事情。跟同学一起练习打的时候会很有趣。卡位抢篮板，如果抢不到的话就生气，如果抢得到就很开心。因为姐姐也要和同学来场三对三的斗牛比赛喽。等一下我们要怎么打吗？我们的战略是什么？去做传球，然后球上来进攻。谁抢篮板？他比较高啊。还是我抢篮板？好啊。真假的？真的。那你们两个投哦。嗯。好。平常体力的锻炼是非常重要的，好吗？好。球员位置分成中锋、大前锋、小前锋、控球后卫、得分后卫。篮球比赛规则依照国际篮球规则，每场比赛为40分钟，分为4节，每节为10分钟。正规比赛时间结束时，两队平手就会进行加时赛。每节加时赛有5分钟，直到分出胜负为止。爸爸的太阳眼镜是黑黑的，妈妈的头发也是黑黑的。小朋友，赶快动动脑想一想，还有什么也是黑黑的呢？哇，开车进入隧道的时候也是黑黑的耶。聪明的小朋友，你还想得到其他黑黑的东西吗？至于你，也要保护你，爱至于。
友，你们有收过礼物吗？番茄姐姐每次收到礼物都觉得超开心的，希望我也可以把这份喜悦送给你们每一个人。下次我们再一起唱歌跳舞咯。悠悠点点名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玩熊哥哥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赶快按下订阅键。那你还想要看到更多精彩的影片吗？也可以看这里哦。